你點解想喺廣東重生啊？因為你們南方人都會給小孩取可愛的乳名啊，什麼小芋圓、小糯米的。我也想有可愛的乳名。那我在廣東出生，那我爸媽就會叫我阿 B。那麼潦草的嗎？我想有啲變化都得。平時叫阿 B，覺得你得意就叫 B 仔，再得意啲就何 B 仔，調皮啲就曳 B，鬧你就臭 B，教極都唔聽就衰 B。那我以後如果有個弟弟呢，那就他叫阿 B 啦吧，冇衝突㗎。你咪改叫大 B，佢叫細 B，去到60歲都咁嗌你啊！這也太不可愛了吧！哦，對了，我改為重生做女生，那我的乳名就可愛點了吧？叫阿妹。啥？阿妹妹頭妹豬妹釘，豬仔豬豬女女啊，仲有一個 B 女，哇 combo 啊！不要這些，喂，廣東人嘅乳名係呢啲噶咯，已經好可愛咯。不要，我要別的。既然係咁啊，好啦，就嗌你大啲啦。起床啦，皇帝！食飯啊，大少！整一衰仔包，真係衰女包。點啊，大小姐？阿皇帝女、太子女、阿寶貝女、阿頂心杉、叉燒、阿化骨龍。喂，出街食！